FM 爱要及时，听最好的别人，做最好的自己。7月31号星期三下午2点，剪纸达人张以腾分享他如何创意绘图，剪出与众不同的作品。要如何学习与平静共处呢？8月1号星期四，大自然身心灵工作者李慧清分享如何发掘内在的寂静。8月2号星期五，音乐工作者邵玉祥分享他学习小号的心得。每逢星期4到6清晨5点，说给你听节目重播。iFM 越听越爱 ，iFM 让你越听越爱。Hello， 你好，我是佩莹。今天说给你听的单元啊，听最好的别人，做最好的自己啊。在内在提升的部分呢，今天特别请大自然身心灵工作者，他是 Rachel 来到我们的节目中做客。Rachel 你好，佩莹你好，各位观众你们好，还有听众，对，是的，因为现在我们不止在听，然后我们也有在做视频直播。那么 Rachel 呢，今天到节目中，当然就是聊内在的提升相关的。第一次加入我们的大家庭，是的，我想也是一个宇宙的安排了。常常我会这么样说，是因为在 Rachel 的身上呢，看到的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发掘自己内在的寂静啊。因为刚才的标题呢，就是说你是大自然身心灵工作者嘛，所以这么说起来，你所发掘到的寂静是在大自然那里发掘到的吗？对，是通过大自然让我发现这一份寂静。打从什么时候开始啊？或许我真的是很喜欢大自然哈，从小有很多这样的一个美丽的回忆和记忆，跟家人、跟朋友求学时期都一直在靠近大自然。我总觉得我跟他们非常的靠近，那种温暖美好的感觉带到我成长的整个过程，即使是我长大以后，不时的我都喜欢就是花时间到大自然里面去露营也好，去登山去做运动也好，常常都在跟大自然相处。但是如果说什么时候让我找到这一份寂静，我觉得有一个非常关键的一点，就是我在2013年的时候呢，我就参加了一个大自然的课程。这个课程的名称叫做灵境追寻，那它主要就是让我们去看回这个生命，认识这个真正的自己，去理清我们这个生命的一个意义。过程里面呢，其实我们需要一个人在森林里面独处，一个人对，4天4夜，就是没有中断，连续性的96个小时。在这段时间呢，我们需要断除一切熟悉的事物，就是我们不被允许带任何的手机、收音机、电脑，不可以带任何的书籍，不可以做任何的笔记，甚至不可以带手表。它并不是那个求生技能考验，我们不可以带刀，也不可以带任何的起火的工具，也不可以搭帐篷，就是一个人，你就是放下了一切，跟森林在一起。我想我会以为，当我在参加这样的一个课程的时候，因为过去很多的露营的经历，我以为说这个课程难不倒我，我觉得没什么大不了。没想到在我尤其是第一天夜晚的降临，我突然间感受到内心的一种不安，一丝丝的焦虑。那时候让我发现，原来我过去以为自己跟大自然的靠近，原来是还有一个很大的距离。我以为过去跟大自然的相处让我对它非常的了解，原来还是那么的陌生。我觉得当我真正的跟它长时间的相处，而且在那一段时间我们是断食的，只是喝水，我一个人，没有其他人，没有可以交谈的对象，我没有手上可以转移我的焦点的一个工具，任何的电子产品都没有。当下只有我跟我自己在一起的时候，突然间我内在的感受，所有的思绪，身体上的、心理上的、脑袋上的各个层面都变成那么的明确。或许这一份不安和焦虑本来就已经存在，只是说过去的自己用的方式跟大自然相处呢，是我们把自己埋在一个我们熟悉的状态。但是当我来到这样的一个追寻，这样的一个体验的时候，我才真正的发现一种清晰感。我觉察到自己的一个感受，一种心情的起伏变成那么的清楚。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呢，因为它是96个小时，它是一个长时间没有中断的，你不需要等时间睡觉，你不需要等时间吃饭，你就是一直待在那边跟自己在一起，一天过一天。我发现我看到自然的一种韵律，
它的作息，动物、植物、各种昆虫在不同的时间段，它们的出现，我开始对它们感觉到一种非常的熟悉，甚至我觉得说我开始融入了这个大自然，变成了这个大自然一家庭的一份子，和这些昆虫动物一起呼吸，我们在一个大家庭里面一起生活着，那种感觉让我找到了一丝丝的自在，一种宁静。所以这么说，你是从焦虑到后来到的自在，是的，它是一个过程。对，所以你那个时候有去深入的探索自己的焦虑是来自于什么地方吗？当下的焦虑？我其实没有做任何的探索，但是当我一直在跟他相处，你慢慢的沉淀的时候，你找到的这一份寂静，这一份宁静的时候，这个焦虑你不需要去研究它，去探索它，它好像就是已经消失的无影无踪。即使今天如果说我一个人走进森林，我完全没有那一份焦虑，怎么挖怎么找，它好像已经消失了，是非常奇妙的一个过程。确实不容易啊！你看2天都已经觉得很紧张，而且很冒险了，而且是要在里头4天，然后再加上连帐篷都没得搭，所以你是睡在那个睡袋？对，睡袋。因为当我们4天没有吃东西的时候，身体的体温会稍微降低，所以我们需要保暖。如果下雨的话，我们还是可以搭一个雨布，就是让自己呢不被淋到湿透这样的一个状况。是，所以这个走入森林的那一次呢，对你来说是一个相当大的收获，也进一步的让你拉近了跟大自然相处的距离呀。不过在那个时候，你已经有在身心灵的部分学习了吗？开始了吗？已经开始了。我在这之前，就是我其实就是有学习，比如说我曾经就是做电话辅导义工，有上过这种培训，然后我本身也用了2年的时间做这个艺术治疗的学习，所以在自己的这个心灵成长的过程里面呢，不断的在探索自我，一直在寻找一个真正的自己。心灵的探索呢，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范围，当然回到原点，就是我们自己跟自己的共处的部分。的确，好，那今天我们把主题定为发掘内在的寂静嘛，稍后呢，当然也会跟 Rachel 谈一谈，其实走入森林的那一次了之后，让他没有说害怕而不敢再有第2次，反而是觉得如果下一次再走进森林的时候呢，焦虑不在，反而是觉得自己自在多了一些的时候呢，这个就是心灵上的富足了。稍后我们再来聊一聊，其实为什么说发掘内在的寂静一定是很重要，所以我们才要去发掘它的嘛，它那么珍贵，所以大家如果觉得自己的心很乱，或者是觉得不安、焦虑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更要寻找的就是这份寂静的存在。好，稍后我们再继续跟 Rachel 聊。好的。
FM 让你越听越爱，欢迎回来，我是佩莹。今天在说给你听的单元，我们有大自然身心灵工作者 Rachel 到我们的节目中做客。Rachel 你好。大家好。所以我想呢，发掘内在，那我相信也有助于帮助你在生活中的待人处事。一天如果没有太大的起伏的话，那反而是让人觉得是在一个舒适区。那如果是可能有一些挑战啊，突如其来的事情发生的时候，那个就要考验一个人自己的内在的修炼。其实你看，我们不要说太远了，在路上就好了。其实有的时候呢，我们可能很难去预料今天的路况会是怎么样，可能会觉得今天会比较堵车还是怎么样。可是一些突发的事情不在我们的掌握之中的时候呢，就很考验一个人的耐心了。是的我想因为今天我们谈寂静，我也发现在过去有时候在跟就是身边的朋友或者在做分享的时候，当我提到这个寂静的时候，很多人会误会什么是寂静。有些人会觉得说寂静是不是完全不要说话完全的安静才叫寂静吗？但是我们这里的寂静说的其实并不是外在的一种形式上的，并不是说你必须要闭上嘴巴不说话，并不是说我们的脑袋要一片空白才叫寂静，并不是说可能有一些人会觉得说只有夜晚漆黑一片才是叫寂静。可能我们在这个字眼上有些人会误解，以为说它是一种外在的附加的一种情况。但是我们这里在寻找的在找到的这种寂静呢，对我而言它是一种品质。就是说你即使在开着车你在工作，你在煮菜，你甚至在跟朋友说话，你在做分享，在表达任何的时候这个寂静呢，它可以跟你在一起，就好像是一面镜子，让你很清楚的看到自己，你好像变成了第三者，看着自己在做每一件事情。这是一种觉察，一种从内在升起来的一种很敏感很清晰的看到自己的每一个举动。这个是我们再去所谓寻找和去靠近自己的这种寂静的一种品质。清楚，其实它是并存的，我们可以这么说，它一直都在。可是为什么它会被忽略呢？是因为可能我们眼前有太多的事情或者是焦点都必须要我们去关注的时候，所以就会把这个寂静给忽略了。是的比如可能我们会把这个情绪的事情放大，或者是这个刚才所说的你在森林里头开始的焦虑啊不安啊，这些呢其实当开始越大的时候，没有去理解到其实寂静它是并存的时候呢一直都没有办法静下来的停不下来。是的或许说我们的一个成长的模式，我们的教育都让我们焦点式的去看事情。对，尤其现在的生活里面，我们离不开手机，离不开电脑，我们每时每刻都非常的 focus，就是焦点式的在看东西。所以当有一个问题提起来产生的时候呢我们很容易就是把所有的精神注意力焦点都放在那个问题，想要去解决它。所以当我们所有的这个生命和所有的空间好像都只是这个问题的时候，其实我们没有看到其他的部分，你被它淹没了。对，甚至有一些人可能会跟你说，我眼前事情要解决的比较棘手啦，我根本没有时间去想太多所谓的寂静是什么。所以我想今天 Rachel 来到节目中，可能我们就是可以一个分享的方式，因为我们大家都是凡人，你也有你的烦恼要去处理的问题啊，要解决之类的。可是为什么在你的经验中呢，你能够如此的跟寂静那么贴近呢？比如说我有很多很多不一样的经验有一次当我来到一个海滩但是看着这个大西洋很大的一个大海，那我就坐在一个石头上，就一直看着这个海浪冲击这个海滩这个海浪呢它没有停止过，风大的时候呢这个海浪呢它波涛汹涌，甚至这个海水可以碰到我的身体我嗅到那个海咸咸的味道当我一直在看着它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思考着自己生命的一些问题，我就感觉到我的人生啊，这个生命不就如这个海浪一样吗一直不断的
就好像一波的浪涌上海滩，还没完全退下，下一波又来了。生命里面好像有一些时候你会遇到一些问题，一件事情还没有真正的处理，又另外一件事情发生。在外面你可能面对到一些挑战，工作上的压力，回到家里你还没喘一口气，孩子开始哭闹，或者说你身边的亲人就开始把家里一大堆的问题向你提起，要你解决，因为好像喘不过气来，好像很多的问题需要你去面对去解决，所以心里有很多的情绪，你就觉得说自己的生命好像这个海浪没有休息，它一直一波又一波的，有时候就很大一个浪潮。那我一直就是把所有的精神都专注在观看这个海，想象着这个生命的一些状况状态。那就有这么的一刹那，我把头一抬看向远方，我看到了那个海平线突然间好像停顿了，这个海平线非常的平静。它也是海的一面，它同样是在表面，但是怎么它没有那波涛汹涌的海浪？怎么所有的这个海浪不见了？这个海平线的平静呢，把我马上掉入了一种非常安静非常宁静的一个状态。我发现到原来我的生命里面这个寂静一直跟我在一起，我没有察觉到它的存在。但是当我在这个海边，当我在探索着我的生命的课题的时候，这个大海的陪伴让我看到了多面的自己，让我找到了这一丝丝的平静和安静。我想很多很多这样的经历以后它加深了我的一种自在感，我对自己的一种信心和信念。我发现到不管是面对怎么样波涛汹涌的课题的时候，只要我懂得回到自己这个安静的地方，我找到了一种信心，成为了自己的陪伴者，去跟着自己敞开双手去迎接那个问题。我想我看到了问题更多的一个面向，我看到了他来到我的生命里面的一个老师，我看到了一个机会，去成长的机会，去蜕变的机会。我想这是一种寂静所带给我的一种礼物。明白明白，所以这个是很切身的自己的一个体验。所以我想 Rachel 呢身上呢也看到了，其实这是不断的累积，还有自己独处的时候更容易跟这一份寂静拉近距离。其实它代表孤单吗？我不觉得它代表孤单。所以有的时候可能我们朋友们啊在刷脸书的时候呢，也不难发现一些文章啊，也提到说其实我们人很多时候呢跟自己的独处是非常重要，或者是翻报章啊看书都有不断有这样的文字的出现。所以现今我们说在我们追求外在的一个富足的时候呢，其实在内心的成长呢，很多时候都离不开寂静啊独处这个部分的。那稍后呢我们再继续跟 Rachel 聊，现在我们先去听海吧，刚才说到海了哈。好的好的我们先去听海，稍后再回来。写信
说给你听，有大自然身心灵工作者 Rachel。 好，我们继续聊一聊发掘内在的寂静啊。上一段 Rachel 就说到自己跟这个大海共处的时候呢，其实很多时候当你一个人坐在海边或者是看海的时候呢，是有许多的感触的。因为一来我们可以看到海的寂静，甚至我们也可以看到海的波涛汹涌。是的，是的，都有，真的真的。有时候你再看多一下呢，你会觉得真的是忍一时风平浪静这个字就开始出现。对一波海阔天空，真的就是无边无际，然后自己会很渺小之类的。甚至是听着这个海浪声呢，也可以让人身心达到一个最深层的平静吧，我觉得是这样。因为周遭真的有太多的事情不断的出现，然后甚至是问题一而再再而三，像刚才我们所说的不断的涌向前，这一波还没解决，另外一波又在起了。可是要知道的是，其实 Rachel 要带出的是寂静，它其实是一直跟我们并存，它都是存在的。所以在生活中，我们不是说刻意要去寻找它，而是它反正它一直都在了，怎么我们没有看见呢？其实我们在生命里面如果说稍微的去回溯一下，其实每个人都有很多寂静的这样的一个体验，只是我们不知道它是不小心来到我们的生活里面的。举一个例子，你可能有一天你去旅行的时候，还是你在街上你看到一些东西，你突然间就会说你想要买它，但是你不知道说买这个东西是干嘛的，但是你就是想要买，所以结果你就买了。买回家一段时间之后，突然间你身边的一个朋友还是亲人好像跟你提到一件东西他需要的，你就会发现这个是我有的，我可以把它送给这个朋友。所以在当下的时候，你发现那一天你采购的时候你完全不知道的，原来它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又或者说你有一天在家里要出门的时候，你就是有一种心好像不舒服，好像少了一点东西，好像有一点不安，你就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但是当你在路上的时候，你突然间发现你忘记带了一样东西。其实很多时候在我们靠近我们的心，在那种寂静的状态底下呢，其实你听到你内在的声音，这是寂静里面所能够提供给我们的讯息。我们每个人都有很多这样所谓的第六感啊，突然间来的一些灵感，或者你在创作的时候，你会不知道你的作品出来会是怎么样的。但是当你放下自己，在一种空，完全的投入陶醉在你的工作你的创作里面的时候，你做出来的你会自己惊讶，我怎么可以有这样的一个作品。所以这些都是寂静的一些面向，它是表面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允许自己多跟自己相处，你的这一份寂静的一个感受和感触，它会越来越深，它会越来越全面。比如说你有那个灵感，你说不出口，你有一种感受你说不出，就因为我们不熟悉，我们不知道它是什么。但是当我们多跟自己相处的时候，你去尝试到这个寂静更多的面向的时候，你可以更肯定它。你甚至可以看到一个画面，甚至可以听到一句话，你可以很清楚这是从你内在发出来的一个渴望，一个需要。你可以对它更加的明确，更加的了解它的存在。是这么说起来呢，如果还没有跟寂静共存的朋友呢，也许他会觉得很难，根本都不可能。所以基于这一点呢，通常你会给大家怎样的建议呢？如果说或者你自己也有遇过很难的情况之下对，我想我们每一个人呢，这种感官敏感度呢会有稍微不一样。是有一些人呢是视觉型的，他需要就是用眼睛来看的。有一些人是听觉型的，他需要用听的，是对他比较敏感的。有一些人是触觉型的，他需要通过身体的摇动摆动来去感受的。那我们要寻找这一份寂静呢，其实如果说我们明白自己的这种状态，你学习的形式的话，它可以对我们有很多的助力。如果说大家不清楚的话，我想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回忆。比如说现在要你想回去过去有哪一个事件对你很明确的
很深刻的印象的，它可能是上个星期发生的事情，可能是2个礼拜，或者说1个月，或者说几年，或者是你小时候的一些回忆，可能在你脑海里面闪过的是一个画面，你在那个当下的一个情景，或许在你脑海突然间闪过的是你的一个长辈跟你说的一句话，这就代表着原来你是对声音比较敏感的。又或者说你第一个想到的是感觉，你充满了那种爱的感觉，或者说痛苦的感觉，就是每一个人有不一样的状态。但如果说我们允许自己去靠近大自然的话呢，它是非常美丽的，因为大自然它是很丰富的，你要声音有声音，你要有画面，它有很浩瀚大画面，你需要有感觉触觉，你可以把整个身体躺在地上去跟大地做接触，所以它是多元性的。那如果说我们允许自己来到这个大自然，允许自己放下所有这个科技产品，因为现在有时候我去爬山，我会看到路上的朋友有时候会塞着耳机在听流行音乐，或者说你喜欢的古典音乐，什么音乐都好，我们会很熟悉的去让我们的生活里面填满我们熟悉的东西。如果我们允许自己放下这一切，允许自己没有做任何的东西来靠近这片大地，来让自己跟自己真正的有素质的跟自己相处的时候，你开始会觉得不安，因为不熟悉，你肯定会有一点不知道要做什么好，坐也不是，站也不是，看这里也不是，看那边也不是，因为我们不熟悉。但是你允许自己多一点这样的时间跟自己相处的话，你会开始找到那一份自在感。我们需要去熟悉它，是从不熟悉你慢慢的允许自己，你先需要建立这样的一个目的，有这个目标，我就要来找寻这样的一个寂静。你允许自己的不安，允许它的存在，然后你在大自然里面，你去跟它一段时间。比如说很喜欢去野餐，我们很忙，就是要铺一个桌布啊、地垫啊，你就是有没完没了的事情。但是如果我允许你自己什么都不做，去跟这个大自然在一起，你就可以慢慢的找到这一份自在。这是开始，就是当我们可以有这样的一个舒服跟大自然在一起什么都不做的一个过程的时候呢，你会发现你越来越靠近自己，而且这一份寂静呢其实就在那一边，所以它会慢慢的开始浮上水面，看到它。了解。好，那它是如此的重要，我相信大家呢在听这节目的时候呢，也想知道 Rachel 呢在这个跟大自然接触来发掘内在的寂静的这份收获的里头呢，他得到了什么？就是说他所获益的又包括了哪一些呢？稍后我们再聊哦。
说给你听节目内容是嘉宾个人立场或体验分享，只供参考，不能作为治疗或法律依据。 IFM 让你越听越爱，欢迎回来，我是佩莹，继续在说给你听的单元，听最好的别人，做最好的自己啊。那今天呢，在节目中我们有大自然身心灵工作者 Rachel 到我们的节目中跟我们聊一聊发掘内在的寂静啊。其实从刚才 Rachel 的生活中的体验，包括了你跟大自然共处所得到的心得，可想而知呢，其实你也渐渐的越来越多的收获了。如果说那是一个口袋的话，你的口袋已经是越装越满了。所以在这个体验当中呢，也发觉到它的重要性。如果我们说运用在你的生活中，你的处事跟人与人之间的沟通方面，你觉得你最大的收获是什么？真的是一言难尽，因为看着自己的过去和现在，我想我看到自己的改变非常的多。我以前是白领工作者，我是做项目管理，所以我必须要在有限的资金、时间、种种的资源底下，我必须去做很多的管理。一个没有策划、看不到方向和目标的自己呢，是非常不安的。我需要有我的这个 schedule， 就是时间表，我需要很清楚的知道下一刻我要做什么。我即使要去旅行，我要知道说我第一天要住什么酒店，第二天我的目的地在哪里。就是我的生命里面呢，必须是有很多的计划的，我必须要看清楚，我才觉得安心。所以当我开始放下了这份工作，看到很多的不一样的自己的时候呢，它开始的是动荡的，好像我整个生命是被摇晃了，就是来到一个我很不熟悉的一个画面、一个情境底下。比如说我以前会觉得说我没有工作是很不自在的，我没有收入是不可以的。到那一天我突然间呈上辞职信，我放下我的工作的时候，我跨出去的那一刹那，我觉得说我突然间欢迎所有的未知来到我的生命，那一种敞开，那一种允许去面对所有的不知道的一种安心，是我在整个过程里面发现这个寂静送给我的礼物。所以到今时今日，我做了很多很多朋友说会掉眼镜的一些举动。就比如说我放下了工作之后，有一天我突然间跟家人跟朋友宣布说，好，我现在要上金马仑山上去工作。大家说有没有搞错？真的吗？你真的可以离开城市吗？因为都一直在城市生活。突然间我在山区里面工作，有一天我就说，我不要了，我不要做这一份工作了，我要放下。我就当下跟我的老板说出我的情况，他说马上下山。我就是二话不说，整理了就可以马上下山。那个决定的谈吐，就是在我生命里面呢，我发现我做的每一个决定呢，我不需要用很多的时间去做这个脑袋的一个整理。我发现我跟这个心在一起是那么的靠近，我可以更清楚他的一个感觉、一个感受。说简单的，比如说我在吃东西，我一直都没有长胖当然以前有很多是因为压力，但是现在的自己，即使我在吃着很喜欢很美味的食物，我吃到一半，我知道我的身体告诉我说够了，你饱了。所以我会觉得说，我听到他的声音是越来越靠近。即使今天我觉得说我面对身体上的病痛也好，有时候胃痛啊，还是你身体上的，或者说情绪上的，或者说你面对一些困难、一些挑战都好，我觉得我少了那一份的焦虑。即使我知道我很痛苦，即使我在流着眼泪，我在伤心，但是那个眼泪告诉我说，我有一种信心说，这就是我的生命，这就是我的人生。我是这么的爱他，即使他是有多痛苦，我是带着一种喜悦去迎接所有的一切。我知道说这个病痛是来告诉我一些讯息，所以在我生命里面，因为这样的一个寂静呢，我觉得我的觉察能力提升了，对自己更敏感了，内心的那个声音听得非常的清楚，不只是内在，甚至是我待人处事。
家里有很多的问题你回家遇到的各种各样的一个问题，我觉得它没有不见，所有的问题还是存在，只是我的心态，我面对它，我的心情，我的态度改变了。我也曾经在节目中提到的，很多时候可能我们每一天上下班，我们都会经过相同的路，看到同一道风景，可是每一天为什么我们所看到的、所经过的同样的路，但是我们的心境是那么的不同呢？那是因为我们的内心不断的做出改变，跟角度不一样的时候，一个杯子啊，你在不同的角度看的时候呢，它都会不一样的呈现。我在节目中也说过这个部分，像比如之前我在餐馆就是点了一杯饮料的时候，其实我在我这个角度看它是一个缺口，可是当我再从另外一个角度看的时候，其实它是完好无缺的。当下呢，其实我一个很大的震撼，然后也影响着我。朋友就说：“只是一个杯子而已啦，不要想这样多。”但是朋友这么说，我就左耳听右耳出，反正我觉得都是随缘就好了。但是我自己本身呢，在于我对事情的看法、角度，甚至是我的思维方面，一个杯子就给我带来一个很大不同的感受，包括了一路上的风景。现在每一天呢，开车上下班我都一样。为什么今天我看到这道风景是这样的心情？为什么昨天不是？然后为什么今天有这样的一棵树，我原来一直都没有看到呢？所以视野开拓了，不一样了。对，是佩莹，我觉得说我们人生很多的人反而是会处在一种情况，就是你看着同一个风景的时候，你会麻木了。这个我看过了。所以我们反而很多时候呢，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没有看到不一样的角度，是我们会觉得说这是重复性的，所以你没有想要再去看它。你会觉得说这个你厌倦了，你已经看了它很多很多遍，所以我想有时候我们会来到生命的一些状态底下呢，你记不起一种激情来去用一个新的一个角度来看它。反而你有想说就是怎么这么乏味，这个人生怎么你有没完没了的问题。我想我们生命里面有时候我们会来到这样的一个状态，比如说你每天早上就是要刷牙这个事情闭着眼睛都懂得做，你根本不需要再用一个心去做，就是一个动作就好了。但是如果说我们懂得像佩莹，每一天可以用一种很新鲜很新的，完全是一个开拓式的，是一个新的生命。我又活多了一天，我赚到了一天。你带着一种很不一样的一个心态去看每一个同样的事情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它的美丽，它的不一样的角度。是，我觉得人是这样子的，有的时候与其你听倒不如你自己本身有一个体悟。其实有这样的发现跟有这样的觉察，当然自己本身在生活中已经有了一份体悟了之后，所以就会再从中去看一看。其实不要说麻木，甚至有一些人可能因为都是在专注在看导航甚至一路上呢有什么也不知道。对，是吧？所以就是反正目标我就是要抵达目的地就可以了，就是准时的抵达，那就是了。但是其实真的有很多事情是我们所忽略的，所以当你从中去发掘到的时候，那一份美好的同时呢，它其实并存的就是刚才我们所说的发掘内在的寂静嘛。是，佩莹刚才有提到因为我们现在资讯非常的发达，我们得到的信息太多太多了。你有什么不懂的，你上网一找就一大堆YouTube 各式各样的频道，你都可以得到很多的讯息。但是我们到底怎么样可以把你眼睛看到的、你听到的成为你的一部分？我觉得这是我们现在的人呢，快餐文化里面呢缺乏的。我们想要马上得到一个结果。有时候我们生命里面面对问题的时候，我想要找到一个仙丹，你快点告诉我答案，现在就要解决。对，有很多很多身边的朋友有时候打电话来诉苦的时候，他就是想要我帮他做决定，你告诉我应该选 A 好还是选 B 好。就是有时候我们没有想要去经历它，我们只是想要解决它。所以当我们焦点放在那个目的地，放在那个成果的时候，我们忽略了这一路上的一个风景。反而当你说你愿意去体验，一步一步的去走，去尝这个苦，尝这个辣，尝你生命的这个点滴，去明白到你的眼泪要告诉你的故事的时候，我想
其实你不用去到终点，你已经找到了解药。好，今天我们暂且谈到这，下回有机会再请 Rachel 来到我们的节目中。今天先谢谢你喽，谢谢佩莹。大象长长的鼻子正昂扬。